公路边上直接就有打水的，应该是山上流下来的水吧，有个水龙头。我碰到一个和我一样背着包徒步前进的。我们家小鹿不在，我们家小鹿如果在的话，这个时刻是必定会上去攀谈几句的。人家尼泊尔的女孩子也都打伞的，也都怕晒黑。现在的话就是先不管其他的，先找一个住处安定下来。按道理来讲，这种马路边应该就是他们的主街，不应该缺少住的地方。Hello， 叫文吗？应该不是。像这边的路两边真的是一家旅店都没有，根本看不到。小卖部是最多的，小卖部特别多，餐馆也多。当然了，中餐馆是一家没有。非常简单的一家小卖部。我围绕着这个小镇转了一圈，没有发现旅店。学校旁边只有那一家有hotel的字样，除了那一家，到现在没发现其他的。好了，街上的精神小伙。这一片的话都是2层，3层很少，然后也都是特别鲜艳的那种颜色，蓝色啊、黄色呀、橘色呀、粉色啊，包括像这边的红色啊。但是感觉这边的话，我应该也是白走一趟，因为这边不像有旅店的样子。在这前面走，连柏油路都没有了，变成石头路了。我们现在我感觉这个小镇子我已经逛了一半了。现在的话，走主街，朝山上面再走一段看一下。我在地图上找到了一家度假屋，需要爬山。我现在朝那里走，到那边去看一下。这里还有一所学校，这是老师。下课了已经，好陡呀！山上面居然还有一条主路。这个小镇坡太陡了，给你们看一下我怎么爬上来的，能感觉出来吗？非常陡的坡，还有600米。爬上去以后就快了，楼梯也贼陡。不瞎逛了，抓紧找这个地方，不能跟上次在加德满都北面一样，浪着浪着，最后又浪回加德满都。给你们看个新鲜的哦，这是一座客车，客车不稀奇，尼泊尔非常多的客车，哪里都有客车。但是你们看客车上面是什么？能看清吗？客车上面居然是2头活羊，活的哦，一个还是站起来的。人家这条主街才叫真正的主街，这条街是有4岔路口的，可以吗？这个地方？No, thank you. No. 我现在感觉这里才是它的城区，我刚刚走的那个只能算是外部，是我的眼光短浅了。我还有150米就到地方了，肯定没有问题，没有意外。没有人？不会吧 ？Namaste. Namaste, sir. I want a room. You want a room? Yeah. Yes, please. First you are be seated here, and I will contact. Okay? 哦，房间号，豪华间，空调间。I need a room. How much? One day. 100, 1000, 1000. 1000有点贵，1000多少钱？50多。价格可以少一点吗？ You can discount rate. This is the discount rate. 他的意思就是，听他的表现就知道他是最低的价格。Can I see the room? Can I see? 应该怎么说呢？学一下英语啊，先学。May I see a room? Yeah. May I see the room? Come. 应该叫 May I see the room？ 比博卡拉还贵，看一下什么样的房间。This one is 800 rupees Nepali. It's 800。800. 这是800卢比。其实我要个小房间就可以，大房间倒是不需要。一个是800，这个我也不需要。800，就是这个喽。800。
好小的房间呀，一点点大，然后它要800卢比，上面倒是有个小风扇，超级 mini。一个很脏的卫生间，好破呀！我在博卡拉住那个800、1000的好好啊。This room 600 OK？ No OK， 600卢比，不愿意我就走喽。说实话，就那个条件，老挝那样子条件的房间都比它便宜好多。所以我一定要再转着，再重新找一家，我要对比一下。这里有海尔哎，刚注意到 LG 海尔。我现在知道为什么我在这里找不到旅店了，看到了吗？非常小的牌子，上面字儿的颜色都掉了。这还是次要的，这个才是主要的。它的另外一侧用的是尼泊尔文字。Hello， I need one room。没有是吧 ？No have right? OK, thank you. 哦，这还有中国的扫码付款，中国银联的扫码付款。Thank you. 这家居然满员了，没有住的地方，接着找。这家好像是。Namaste. I want a room. How much? One day, one room. 150. 150。150. 我可以先看一下房间吗 1,200. Yeah, no, I know. Mami, can I see the room? 这个搞的。这边房价比博卡拉贵哦，也是一个风扇，但是要干净很多。1,200. 1,200. ，OK. 1,200. 1,000. No. OK. 1,000. OK 的 1,000. 1,000. 1,000 差不多呢。这个房间，一个风扇比那个房间干净一点。好 OK， 比博卡拉贵多了。1,000他不愿意啊。1,000 OK。1,200. 怎么会这样？我觉得这个小城里面的住宿好贵啊，比博卡拉贵多了。你要是按照他们这边的工资水平，1000吧，1050多块钱人民币，普通人的月薪大概是600-700。这还是在大一点的城市里，这只是一个小城，是一个山坳里面的一个小城啊。1,200是1200卢比，大概是60多块钱。那面那个800的40多块钱。我跟叶师傅在博卡拉住的那个标间也是60多块钱。我之前在博卡拉住的那个单间40多块钱，完完全全它就不是一个档次呀，差得太远了。这能咋办？接着找呗。这样子的城，然后这边有个小公园，公园的正中间是一尊佛像，然后加上3个厕所吧，应该是厕所，我猜的。这边有几个人在这里乘凉，正中间是一尊佛像。我不好的地方就是在这里，我走着逛着总是会忘了一开始要干嘛，我要找住的地方。主线任务老是被支线耽搁。这个房子也够破的，但是这种破跟加德满都的破不一样哦。加德满都的房子虽然破，但是充满了历史的感觉，这种没有。最多的就是这种餐馆、小卖部。哎，这居然是一家 hotel， 好隐蔽的一家 hotel。我要不是偶然之间抬头，我都发现不了它。Hello，this hotel， this hotel。I need a room. Yeah. How much? 700. 700. May I see? May I see a room? 1 minute. Okay. 不是炸的，它是放在锅上烤的，更像我们那这烙饼。这家便宜，这家只要700。
我还得给他讲价，我得讲到600，我得看看什么样的房间。哦，这个房间的条件实际上跟人家800的差不多，跟一样的。讲价是必须的日常。This OK。 Six. Yeah. OK. Okay. OK. 7. 600 OK。讲价成功 OK。Do you have Coco color? Coco color. Coca-Cola. Yeah. Yes. 他住宿给我便宜了100卢比。实际上我不咋想喝饮料的，我也照顾了一下他生意嘛。给你们再完整的看一下600卢比1晚上的房间，2张的床，一个非常迷你的小电视，一个电风扇，一桶水，跟一个炖便器。在我们老家的话，屋檐下有个燕子窝，还是偶尔可以看到的。可是你见过这样散养的吗？这是一只鸟，没有任何束缚，它是可以到处飞来飞去的。这里是它的窝，窝里面还有一只，而这里是一家小餐馆，我在这里吃晚饭。还有超大的一份炒饭，跟我准备了一个盘子，然后那么大一盘，那么大的勺子，然后那么大的煎蛋。天哪！你们知道这一份炒饭多少钱吗？100卢比，也就是6块钱。